那个中国的鸡场都不卖小鸡。 这边有鸡场，中国人开的，他们不卖小鸡，只卖大鸡，找他们买过的，估计是叫外卖的，瞧这个。 要就是出去吃，要就是叫外卖。什么鸡啊？土鸡。这个鸡说实话，10块钱，有的是不亏的，有的亏的。它这个鸡长得很大了，已经挺大的了。只要不生病，不生病就死不了。 旁边那个抠的，那个抠的，那个凸出来的，啊，这里手捏的那一个地方，抠抠不是掰，往外面抠。哎，你来。你给我点我一下，他在拍着。我跟你说了，往外面抠，抠不懂吗？ 抠不懂吗？抠不懂吗？在往外面抠不懂吗？啊，往外面抠啊！我不喜欢抠啊，所以不懂，知道了吧？你能不能虚心一点呢？不懂啊，我搞不懂，怎么搞不出来？哎呀，不会啊，没办法，你拿这个挖可以吗？ 哎呀！哎呀！哦，可我们比那个二级。俺这多，谢谢。水。现在搞水干嘛呀？不给他喝给。这个啊，你还这怎么走了嘛？妈说他吃这个饲料要给他吃的。 就放那边了。哎呀，嘿嘿，没有啊，哪里开什么车？没有。我估计他们都装不进去啊，这个。 啊，太大了个，头太大了。看见能吃不？我看一下，吃得到不？上天上课。<笑><笑> 桃子的果果的水果蜘蛛在里面呢。你可以下来了，你可以下来了。我下不来了。嗯，两个。哎呀，我的妹妹！我去，压到我妹妹了。肯定没学过呀，所以我不。 所以我不会呀，是吧？他不吃呀，不饿呗，那就。<笑>哎呀！
你看，咋这个像这个色的？还有一个的，不光是上田，上田下那个，还有一个。下什么？你看那些三个地方一起动，三个地方一起动。他找我。啊，那这边的不给吗？我看一下，我先。哦。慌什么？我慌得很。知道啊。这个鸡头很小啊，知道吧？它的头很小，我的头大。你的头大，它的头大。这个我都装不进去，我的头这个都装不进去。试一下，试一下。你看，开始撕了的。哎呦，我手怎么这么痛啊？不是，哇，啥时候割的啊？这个，我说怎么好痛啊？石头打转，哈哈，两个，他这个是石头打转，还有一个，你比石头打转，石头打转，比一下，好像我们转不进去啊。那头反正装不进去，你换个面试一下的，能不能装得进去？咋这么脏啊都？真的小马不懂，电动小马又是什么东西啊？电动小马达。对呀、啊。你想知道的小众什么的又是什么？就是那个东西。学的像不像？是不是这个声音呢？我怎么知道啊？我关注了什么主播呀？我们平时播日常的。瞎播，我们是瞎播。有啥播啥。瞎播。瞎胡闹。没有章法。好香啊。好的，草子哥，知道了，我错了，我错了。香啊。过轮又是什么？啊？过轮又是什么？不是这样回答，怎么回答呀，大哥？
感谢林森哥的光斑，感谢115218哥的光斑。哎呦，五月望一起哥。嗯，真正经营的直播间哦，别想多了哟。会啊，听过的黑四哥。这个没有，战狼哥。感谢大哥的光棒，这名字怎么的？什么日？会日哥，肯定会日哥。感谢会日哥的光棒。智慧的慧，日就是日穿钢板的日。你说你今天怎么这么怪的说啊？啊？我不会唱啊。会日啊，很会日，会日。感觉不对呀、啊，这个名字感觉不对呀、啊。就是挺会日的。太机智了吧？太机智了吧？每日都会日是吧？会日挺会的，就是挺会日的。哎，还有一个宝就是。那个你还笑得很甜蜜。那个你还笑得很甜很甜。嘿嘿，炒这个还装不懂。感谢大哥的光棒。他放了挺多的，吃的。秦先生就这样了，你那个好好的喂。有点少了。够了够了够了，就是怕这个冻死，这个是冻不死的，这两个是冻不死的，这个龙怕的冻死也冻不死，其实已经脱温了，长成这样就已经脱温了。你也是就刚刚到手了。感谢大哥的落漆，刚刚到手了。这下你妈去刚刚到手了，抓过来妈在干嘛？劈柴。 Hello，一台皮，他皮到高呢，起来出不了去的。我问你哈，本来就是泥海呀，大哥。红姐是泥海哦，很漂亮的。这个小嫂子。可以吧。还是吧，这个吧。哎哎哎，好，你给我磕饭了的呀。嗯，我就是在说他这个的。不要说，不要说，大哥们，不说应该不会磕。说了都会磕。没看到，哪里没看到啊？大哥们都看到了，你还没看到。他一般是那个，是自动检测的，这个。小鸡多少？我看一下，七只。
88个，是吧？我来搞吧，你们的。28只，28只。啊，他刚才说我拍到我那个点蚊香了。挡旁边主要是。嗯。把小的这边稍微挡一挡，大的不用管它了，大的动不死了。大的不可能冻死了。晚上冷，老挝这边晚上冷，这边快入冬了。我的，我的小宝出来了呀，今天说话了，小宝。说话了，小号他那个说的，不是大号。行，嗯，慢慢的来，买不到，慢慢的来，等这个养大了再去，养大了再去买。慢慢的养，一次少买点。刚才又进去了，我去啥情况啊？啊？又进去了。小宝宝。啊。他说啥了？可以了吧，红哥哥。啊。可以。这个不是那种小鸡，不用特别去照顾这个。稍微给它弄一弄，挡一挡。是放这里，就放这里。哈哈，他可能说话没注意，说话不注意。感谢花开彼岸本无岸大哥送的鱼丸。这种10块钱一只，真不亏。这一种这么大的，在国内买我估计至少也要花10块吧。老挝买那种小鸡贵，刚出来没多久的。不贵，划算，我觉得划算。阿德应该不来了，阿德应该不会来了，我也不想去找他了。我对他也不算差了，他不来咱也没办法，不想去3番5次的去请他。我都感觉贵了。不贵，2万5，不贵了。这个3万吧。嗯。这个3万不贵。哪里3万5？2万5。2万5，3万吧，2万5。这个2万5。嗯。这个2万5连个起，这个是12000，他说15000，我说12000。这个不贵，在那个婆婆那里卖，她买不到，她买的、嗯、买的都是那种小的。嗯。然后上面那个不是阿姨那里不是还有？她说还有。他那里有2、3只，就是乡下呀，我们叫那个地方就是乡下了。不是斗鸡吧？那个不是斗鸡，斗鸡没毛。嗯，感谢小马哥的办卡。感谢小马加油卡。感谢小马加哥。感谢大哥的加油卡。我们刚才去的就是乡下，没和我吵架，没人和他吵架。没有，从来没说过他，我从来没有说过阿德。嗯，是的。就是他来的第一天到54万，到他没来的那一天，从来没有说过他一句不好的。
当时丈母娘说他，我估计那也是借口。他说丈母娘说他平时说他什么没干活啊啥的，那也是找没有。他说的是妈说妈一直在赶他走，不让他在这边。一直在赶他走，不让他在这边，为什么？阿豆说的没敢，阿豆说的，他说妈一直骂他不干活，一直在赶他走，不让他在这边，他这样说的。妈咋说的？妈说没有。没有，那到底谁说的真话，谁说假话？你再问一下看。昨天前天一直都没跟他说话，没什么。再问一下你妈去。阿爸老苦嘛，在这要皮克的。有说过赶他走吗？在这要皮克的。哎，有说过赶他走吗？俺就想，弄俺就苦闷的，有需要苦闷的药品，要他老是些药品。其实我不是，我的目的不是想让他在这边干活，对的，是的，我是搞直播这边人多好玩一点。他干活真干不了什么太多的活。没说，妈说。这边的主力还是丈母娘在干活，我都是还都是丈母娘在干。阿豆不在树里怎么抓鱼啊？这个妹子。咨询车都还没到呢，发不过来吧？发得过来吗？我订了两次，第一次等了好几天都没发货，我说怎么没发货，他就搞一个那个申请退款过来了，他说发不过去，我就把款退了。第二次我又去订，又换了一家，后来也是几天没发货，我说怎么这么多天还没发货，他说因为疫情的原因发不了货，哎呀，我申请退款，我们啥都没跟他说了，这是那个昨天嘛，前天那个去死的，也没谁跟他说什么呀，都没说什么。我也问了他了，那天我说去死了，你回去他叫他回来拿桶吗？我说那个我妈是不是骂你啊？没骂你吗？去死了，他说啥都没说呀，我回去拿，他也没说什么，小杨没说什么。你妈那怎么说呀？他说没有，没有那样骂，是他说没干活，有时候他会骂的，但是赶走是他没有赶过。骂是怎么骂的呀？我好奇、啊。说着他不干活，他干活他不干活，他有时候。怎么骂呀？不干活，说他干活什么的些，不干活，然后叫他去砍不到树，现在他不去嘛。所以骂了他吧，有压力了，本来就他有压力了，你要想着让他在这边玩，有活就叫他干一下，没活就躺着玩，他肯定愿意。你要想老是想要他去干活，他肯定有压力，又没给他钱，就是那样的。我妈就说了那样，但是我妈也没说过说要赶他走什么这些的。啊，都说我妈一直都每天都赶他走，他不想带了，不想带了。啊？哎。嘘。哎呀，哎呀，有鸡在问里面呢。我看着看着，我看。我把它盖起来，不让他们在这里睡。你看一下，你
天母鸡里面下蛋去了，下。哦，早上妈拿掉了呀。早上拿掉了。你出去了，我在这看一会儿。妈说应该是她最近那个河边不是水清了吗？水不昏了嘛，这边小孩子的话他们喜欢去河边打鱼啊洗澡什么就行嘛，估计是又上学了，然后想跟朋友什么这些玩，然后喜欢这边小孩男孩喜欢打鱼啊，跟朋友打闹闹，他是想这样，所以不想待了，估计是不想来了，应该是这个原因。因为他是小孩嘛，是吧？他想玩，然后过来这边了的话，他放学过来这边，他玩不到嘛，他玩不到，跟朋友玩不到，所以估计是这个原因不来的。小孩喜欢玩。就是这样的，大哥们应该小时候那个也是一样是吧？放学了回来了，放学了想跟朋友玩玩啊，打打鱼啊什么这些，但是一下过来都干活什么这些了，他都感觉不想来了，啊？哎呦，主要是和谁玩了、啊？因为村里面小朋友很多呀，一起上学的这些小孩很多了，还找不到人一起玩了、啊，很多的小朋友。他在家的话啥都不管，只知道玩，饿了来吃这样的，肯定这样想的嘛。在我们这边的话，放学了要回来干活什么这些，都玩不到了。还是捡起来吃。还是吵架了，你话啥？听到个恐怖剧去的了。恐怖剧了呢，不到平那个光吗？卡死啊！卡住了，就说话。老乡在这说话。说话了，接了的话，我遇到还是没谈了哈。去玩了的，没事去玩了的，没说不让他去玩什么这些。那不一个了，那干啥？咱俩个去。喜欢跟孩子玩，跟我们在一起的话，除了工作干活也是干活，是不是？都玩不到什么这些。你没看到每次那些小妹子他们这些来摘菜啊什么这些，他都很高兴嘛。小孩子们来了，有伴的话，他都很想玩。找了一个妹子啊。啊，对，女朋友我都还不知道是谁呢，没看到过。他们说一直只知道名字，我都不知道哪个，还不知道哪个。我还没见过呢，他那个妹子。听得懂啊，听得懂的。妈听得懂的。是的，孩子喜欢玩嘛，是不是？你们也看到过呀？我妈平时小孩嘛，她不干活的时候，招她骂她这些，应该是吧？因为她小，她不懂嘛。然后我妈每天你们大哥们应该看得到了，每次这边吃饭什么这些，我妈都会留给阿豆的，不管什么菜。跟孩子在一起，自己都很自由，是吧？想怎么做就怎么做，想怎么搞的搞。有跟我们在一起的话，他都要那个的。大哥们都看到过到的，我妈一直都给他留菜的，说给了阿豆留的，阿豆不在什么的，他不在的先留着的。
没事，随他就行了。他觉得哪里好就哪里嘛，带嘛，是吧？没有生气，我妈没有生气啊。你们以为我妈生气了？没那么小气的好吗？哎呀，做饭呢？那可以搞克拉克拉皮。悠悠怎么吃？按照鸡呗。怎么吃啊？我还是想中午那样吃。中午那样就切萝卜呀。你随便咋搞。去吃啊。有别的东西吃吗？吃鸡都也可以。买烤了。啊，这鸡是这娃子还跑。啊！俺家公猫不如他搞那第一路个，带就管去的，能够还没接个，免了香。啊，是的，是的。切了草呀，怎么说啊？要吃个？你想怎么吃？我都可以啊。哈？你今天还录给你干啥？哪些金砖？我真的哪些金砖？我也不走火火啊。二火啊，火高。炒皮娃也走火火人呢。哦。你炒皮的皮娃咋炸的？走去炒萝卜呀。走，你看，小杨说要吃牛肉炒萝卜呀。想啊，大哥，还不上啊。那么乐意啊？哈，坐到奶奶屋里个。那坐到个，叫屋里比较闷。现在这，我明天回应哦，明天回应呢，啊，可是可以了。走啦走啦，去抢，去，就去拔几个萝卜吧。两个过一起啊。啊，嗯，去搞几个萝卜，萝卜吃油啊。他说中午搞的那个好吃。小杨他也是这样的，他刚过来的时候，他看到那个，看到那个什么排骨便宜嘛，然后很好吃，我那时候喜欢拿来红烧的。他说好吃，天天都买来吃。我那段时间看到那个排骨，我都想吐。说真的，我骗没骗大哥吗？我看到那个萝卜，我都想吐了，吃的太多了，太瘦了，炒萝卜不好吃呀。牛肉炒萝卜，杨哥。过来拔一下呀，我这样拔不了耶。这个像个三个什么，这个萝卜像啥呀？哎呀好难哦。哎呀我妈问我怕吗，还叫小杨，服了，这回过来帮忙一下，然后被我妈叫我了。哎呀萝卜都快老了，拿去泡的话，喂，真的吃的吐了，我看到的那个，我真的。吃的太多了，我们这边排骨便宜，大哥，那段时间一公斤才5万呢，排骨。对呀，啊，看是想养种的，每分每秒都离不开养种的，是吧？差不多了，跑差不多了。
油啊，有那个猪油啊。排骨现在6万了吧？土颜色，跟颜色一样的是吧？噔噔噔，是想念，为什么离过去，才发现，原来花开都有声音。真好。啊？要什么想吃什么，直接去摘。哎，我是错了。我们那把锅的看，这怎么来锅鱼啊的？哦，第一锅。哎呀，水不喷，时光匆匆如雨，是喧哗。你配菜啊，太好了，我来炒。你调料什么都准备好。排骨国内好的80一斤呢，那么贵吗？80一斤啊！那个国际设备我都吃不起了，那个排骨。我排骨那边那个要三十一斤吧？有那么贵吗？谁来了？爸爸。哎呀，大哥们，我去砍一下水了，来。别说爸是哥呀，大哥们，我去打点水哈。我看一下啊，130，100多，我就是那个羊肉水啊，你跟带你，四千，那就开一，哈，四千，一个一个，啊，是不要不要，就让你输了，哎呀，猪脚炖萝卜给了，找了好久都没买过来。猪脚还挺便宜的，别说老挝这边。我上次买了一次是拿来卤的，卤猪脚。猪脚在这边挺便宜的。就买了两次是吧？还有猪脚。买了两次。嗯，买了两次。多啊，就是的。我买了一个，不是阿爸，是我哥买的。哎呦。我哥过来了。一跑就不行了。我都逮住了那个，逮住你。哥说，那个你那个灯，开了你那个灯，他那个灯都就不亮了。一跑。老杨大哥。
鸡要飞还是不得了，我们快慢了。哦，我们就慢了好个。好吧，我们就放慢了。你们干嘛呢？好个的呢？我说我们喜欢你，我们。不叫是吧？啊，谁要吃？不叫。嗯，不叫。俺牛肉火。不叫啊。俺牛肉火。啊，锅外面加么子的？能吃到的。我不买你吃快，干嘛？干嘛你个？快吗？哦，快是不？哦，外面。外面很。看到瓜崩，看到瓜崩，吃啊！吃啊！我啊，不能吃。我不知道什么？什么？解开了吗？脚捆住了。马捆了吧？脚捆住了。他见他个捆来的呢。哈哈哈哈哈。叫了吧？小杨，没有，他个不见了的，这个见面的他下来，那会儿还没脱那个。我家有我那什么，你我。不加宽，你们会爱就开是白了。啊，怎么前面那个啥个车？啊，就不是开门。啊，问了要买什么？你买狗吗？什么？上好了。哥哥。嗯。黄哥哥，你买那个狗吗？啊，我们那的，你那没得他家的？没他家的。那他家的。嗯。那他家的不错，那个你那皮怎么老？他买多，你看对不对啊？哎妹子啦！哎呦，那么贵吗？哎，这个小狗这样绑着不行啊！啊？怎么了？小狗这样绑着不行了，绑着不舒服。感谢大哥的关注。你又被逼回家墙了。妈，男人没看到啊？俺们米国车嘞，那是不错。还没米国车嘞？几个？我去了开了多少？不是三个的吗？俺六百六个。哦，那帕克他车嘞，压个把车了，压个把车了，我看到了，我晓得，哥们，哥们，不是来走的嘛，提了套过啊，嗯，俺就来，俺们都没有啊，还有点没有啊，我们这边那算好的了，你们那边那么贵，啊，这么几个属于，在那屋那个么子。咋了？那五老个是不进门啊？咋五老个是？来了不多了，我看看。这是什么？我看看。我来。大哥，这怎么来这个？嘟嘟，嘟嘟六个。哎呦，表哥，昨天前天不是拍给你看了吗？照你都不出来。他照你半天，你都不出来，你还现在来就不抓在，故意逗你的，对呀，逗你玩的，我看也是，要好好说。你把这几个就好，我让你给你，俺小子没来呀，行。
吃好木脚啊，我都把被脚都炸了。可以，那是没意思。啊，搞不起来，搞不起来，吃不了。多少？多少？搞不，搞不。哎呦，这个暖男呀！这做饭吗？不看后七个，是个暖男。又要上班，又要带孩子，又要做饭。暖男。暖男。和这把皮哥有点像。嗯，是。是要长的，他自己的瓜，自己的瓜，他长到哪里都好。老羊多出名是只有自己羊啊。不到中国来啊，拿什么在中国生活呀？去中国水果粥很贵哦，水果粥在这里。水果粥，哎，这段时间水果少了，等那个夏天的时候，春天的时候，芒果那个凤梨。晚上吃啥呀？晚上牛肉炒萝卜，用牛肉炒萝卜。然后我妈就说那个酸菜她搞了汤。你最后被劈叉了，对，还对下修，还有这个，再对下去了还能，俺又劈到这，你不知道的话，啥子都，他们就，跑啦跑啦，俺就劈到这个，你没俺就劈到本钱还是，那现在在那边知道的话，也脏了。那咱又不同意什么东西啊？他说搞这个呀，他说好吃呀。啊，老杨炒了。好吃。中午都没吃饱呢。这个吃不完带回去吃。可以。吃完带回去，我每天晚上肚子都饿，昨天晚上又吃泡面。小志哥今天买的这个泡面可以带一桶回去吃。带回去啊，你放哪个？我晚上老是肚子饿。再多吃。
因为玩的晚，我一般回去都睡不着。嗯，他睡得很晚的，我都玩得很晚才睡的。昨天天也是一样的，人家睡得好好的，再一直在照我说肚子饿了，就是。嗯，你每天这样玩着玩，一直吃也稍微容易长胖的。我刚的时候，我刚回来，从中国回来的时候，每天晚上都两三点的时候都会起来吃饭，咯噔咯噔啦咯，我爸每次都会来看，他问我在干嘛。我说就要找吃的，我那时候刚回来，天天找吃夜宵，每天都是要吃，熬不住。这个我就来了，给怎么这个呢？啊，去推推来用我们家的，正好不咯？对，十个不用好。你给你弄啊？忙啊忙啊，天也偏了，你起来就是。这不就回来了？给找找个门，我还去这里个。他俩找个难安呢。啊，他俩找个不错嘛。一月六万呐！哎呀，如果能的话，我也想搞啊，可以搞直播，做饭的。搞什么呀？直播呀，做饭呢。我搞一来找我就给你做饭，美食主播。直播做饭就是美食主播，换着花样做。啊，知道了，真的可以。咋样？咋样？那快点过来给。没脱绿皮帽。那你要做的话，要做那些高端的东西。还是可以哈。那可以。没可以呢。没可以呢，没可以呢。那也吃不消。做饭是搞视频差不多，哥。可以直播的美食主播呀，直播也可以美食主播，但是他们直播没有这么长，不像我们这样。啊，一下就好了吧。啊，不会这么长。我们是纯是对时间。连那叫对时间，白天播到晚上也不休息。然后怎么说呢？我看到他们搞那个美食直播的，他们可还拍那个日常跟那美食一起的，搞得挺好的。给你的。那就是说。哎。那是说某音是做短视频。嗯，没错，这个、某音做短视频的，播日常，搞那个，搞视频，搞日常的，还有那个。我搞得挺好的，是挺好的呀，嗯，是挺好的，也挺好看的，我挺喜欢看的，每天都会喜欢看的呀。但是因为人家做的东西我们做不出来，人家买的是高端的食材，那种高端的很贵的，没有简简单单的，就是农村的那种生活啊，简简单单的搞一个菜的，你要搞那种高端的。不用搞高端的，我看的都是简简单的。我喜欢看那个什么青哥，平时吃的那种。那个青哥做的就是什么高端的，做的很多高端的东西，不要关了，咱们见都没见过的，不搞关了。我是好奇看他们做那些东西，因为没见过嘛，也没吃过，也没见过。阿拉阿弟哈，啊，你也做客吃那啥嗨？萝卜丝完美。萝卜丝炖汤啊。两个咱们换萝卜呢。看啊，我对呀，妈，这条不能不留了，怎么了，妈妈？才是啊，是的，是的。哎，继续炒也没炒，看这个，看这什么？那别了的。我这边把它慢开的，哎呦，臭了！我跟你说，
换了，是的。他最近天天看到小羊了，他不找小羊，他这几天天天问小羊去哪里。哎呀，这我也养没在呀。我问吧，亏嘛，我那嘛那家伙怎么做的？亏呢。你做的亏了。买嘛路亏，还得亏回来。你说这嘛啥路过吧？亏呀，路嘛啥路过吧？哪路没了？也嘛没路过，俺嘛没路过。你想你个事了？这个走了，聊什么聊那么开心？还笑去哈？还笑去？没聊天。你看这看，你还看那个呀？一个大男人。举重。刘小军。你们远。这肌肉是看着真舒服，我要有这样的身材就好了。我不过干啥干啥干，还好吧？嗯，干能干起好吗？好舒服呀！不喜欢，太那个了。真的好舒服。嗯。接一会儿去老杨跑步哈，哦。老杨跑步，老杨跑步是吧？那段时间，大哥们不是一开播的时候，我跟他没事吵架，他都会去哪里是干什么是吧？大哥们会问老杨去哪里了，老杨去哪？几次演的一直都换成那样，大哥们的话问的话题他都换成这个。哎呦，准备我学了呀！啊，那我几瓶啊？干嘛？那几瓶酒嘛，几瓶啊？我七瓶，你哟。啊，下半年吧。哎呀，你录了没那个？还没吗，家伙？还在还没冰。还在冰。阿舅对呀，看我那个看我。那买个最长阿妈比，有阿妈比手机最好，阿比手机看到那个手机呢，阿比那我咋比阿买几块钱？看咋比啊？注意啊，看咋俺也很认真嘛，叫。阿狗的嘛，那反正咋个了，咋不弄了，咋不找了，反正不错。你怎么了？我洗好的。去咱那弄不让我去。俺就来就我们啊。啊！俺就没别太闲的很。咱俩怕死你啊！俺就皮夹二了个啵，啊！咱俩怕死你呢。你别看不起。我后面那皮套里头，我就我丢去。啊！嘿嘿嘿。看到了，对阿婆，没你们家，你们家。阿婆。阿婆。阿婆。你要记住了。嗯。那就好了，没意思，你要这样就不行了。啊，都啊，那个热闹弄很。哪来去了，去的。哎呀呀，做饭了。
看到几多个没几万弄？过车口。看到几多？一口。吐啊！一口。哎，阿来呢？你是说？老黄的。路过哈。杨哥。嗯。开始啊。还没吃了，吃不？哎，怎么搞这个香菜啊？好吃。啊，不来了。不想吃这个香菜。不放啊。我们那吃嘛，那个你拿。不放。不喜欢吃这个。不放那个里面，不放那个里面，酸菜那汤。我们那个你拿的。老是笑着开干。还没吃过哈，那边哥你倒是没吃么个？是不是搞啥调啊？哎，没酱油了呀。老酱油啊。老抽是上色了。老抽啊，放点小油抽。老抽上色了，没酱油了。哎呀，没酱油搞得不好吃啊。啥都好吃，真的好吃。你做的啥都好吃，看不。我搞的啥都好吃。那天那排骨头就可吃你搞，酱就不送你打包碗。我搞的啥都好吃。好家伙！哎呀，我咋子都弄那玩意耶？很老，很老。手机放不稳了，弄一下。哎呀，别给我那个么给我搞丢了。大哥们好，儿子康康，来这老窝南塘。辣椒也没有啊？有点。哎呦。啊。有。那什么辣椒？大辣椒，这不是辣椒那个。嗯、啊。那个不是辣椒。这个。嘿嘿嘿嘿。我操。没买啊，这两天。哥说在里面油，在里面油是干的，他放在上面了，我以为是湿的，我一直都看冰箱里面。还没整个了，没有没整啊，你们结了啊，结了没一个了，没那么没有一个了，来搞点汤给人家干干的，油是不是少一点？你吃个配啊，我们那不好喝。他那明天没叫目标。我那不好喝，叫配。少了一点，再搞点油。你怎么一点？好啦，哎呀，没了多少。你看，够了。哎呦，油死了。没了多少。哎，很腻的。你肉一放进去就没了。吓死我！真的。吃旋风，嗯，少爷杀厨，今天有口福了。啥玩意都没有啊！今天有口福了，少爷杀厨。哎呀，还有啥东西？肉在吃。嘿，大哥。过串。过串。我五块钱，太贵了，没得那个。拿过来看我炒菜呀！妈的，妈，我那放屁来的。这幸福在我耳边滴滴。肉多了，搞一半就好了。才发现，多了。原来好可怜的颜色。多了。原来好可怜的颜色。哎呀，杨哥哥做饭喽。你炒菜要不要换位置？啊，这个袋子弄的紧，你先弄一下。他拍到啥的？嗯，放的猪板肉。咋了？舔不出来呀。免着的香蕉，下去。没弄木椒辣的去。就不让你啊，反正刚有几个人弄啊，炒萝卜那个有好吃的，大哥们晚上好，
哎呦！嗯。晚上好，黄哥哥。大哥们都吃饭了吧？我们刚做饭。我们每天吃饭太晚了啊！是的，是的。我这边才7点啦，算早了。而且没那个，算早了7点。哎呀，看见哥哥做饭。请入门啊，哥还。哦，这个大的。是给我。老抽。老抽。放一点吗？老抽只能放一点这个。嗯。这个没用，这个上色的。知道呀。这个起不到调味的作用。哎呀，我想喝水。洗冷水啊，平时都是洗冷水的。冬天就如果冷的话，要么就是白天洗，要么就晚上洗的话，要么就烧开水洗。啊，冬天也洗冷水啊。也不想洗冷水，就烧开水洗澡了。我没试过冬天洗冷水的，真的。我没试过冬天洗冷水。要试一下呀，今天。只能白天洗。啊。把我这边白天去河里洗。试一下呀。你白冬天在家里洗冷水啊？啊。不冷吗？卡吗？不冷吗？你卡。卡有多我去。我看你这么怕冷，你受得了啊？我喜欢冬天烧水洗，烧开水洗。对呀、啊，你也烧开水洗啊？不知道啊，有几度？我平时没看那个，几度没看。唉，洗沐浴露啊，哪来的沐浴露啊？肥皂啊。买不起沐浴露。我现在小杨是一样的，还是个他刚过来的时候洗那个冷水啊，哎呦喂，照得很凶了、啊。太阳过敏啊？不会吧，这么严重？我看呀，这个不错呀，看喽。啊。一个。他哥。一个。一百。嗯。一百可以啊，一还咋了还？你再看一看，这个，这么尖。又被那个。真的是那不哪里呀啊都接下去啊都啊都要接给你啊啊要么我接这个没那么便宜的没那么我接了都有意义了嗯我就接了嗯你是不是赚的是太少了呀黑石哥我平时都没看见你说出去玩什么就学的。那哪天没有了，给哪家了的？鬼影了吗？
所以呢，那个啥嘛，错过啊。感谢大哥的关注。啊，给咱什么？啊，给给哪一个老狗？啊，给看哪个看狗？嗯。给咱。嗯，所以出去运动一下呀，跑步啊什么就是。说真的，家里待久了真的不好，会头痛，眼花什么就学的。这个没别的。啊，我要吃。嗯烫，不要烫。不烫。烫。嘿嘿，估计是这老杨师傅呀。谁家的？啊？谁呀？刚才谁把盘子碰了碰了？冷不想动不行呐、啊，还是要动一下呀。我现在天天待在家里，天天老是头痛。我看到小杨刚过来的时候，说真的，他那个气质，他那种他在他动作啊什么这些，看着好像50多岁的样子，我没骗你们，看着他很年轻，但是。他那种走路啊什么这些，然后反正每个方面看出来特别感觉很老气的样子。说真的，他过来瘦了8公斤吧，瘦了16斤吧。我真的骗你们，我当时一开始看到的时候，我说这个男的看着这么野心，怎么看着感觉好像50多岁的样子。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我心里是这么想的。其实我就是50多岁，怎么看着像20多岁？然后，他过来这边嘛，田里面他走路啊。然后我哥他们说，怎么小杨看走路是那样的，很带风的样子。我能瘦8公斤做好了呀，黄哥哥过来呀，过来做能瘦了。感谢用户哥为直播点赞，感谢用户哥的关注。吃饭。哎呀，吃饭呢？怎么了？还是个很胖吗？这是什么肥肠啊？对呀、啊，你看小杨，过来我这里。这个你买的吗？阿成，阿个舅舅。不是肥肠，那个鸡爪。你买的吧？嫂，那个哥给买的。开饭喽！开饭了，我上放错了。那个小不点又哭起来了。没我炒的菜好吃。那肯定。他是按照搞得好像我以前炒给他们的一样炒的，那个是没炒好，我估计是。哦，这个自己炒的。嗯。啊，我以为外面买的。炒的自己炒的。我以为外面买的。他是想炒像我以前炒过，我以前买了喜欢这样炒给他们吃嘛。哎呀，吃饭啦！我也不瘦，有一点肥肉。妈的，我瘦了，衣服都穿不下了。我说你瘦了、啊，大哥们说你过来了，我这边。老丈人不在这边，回去了。老丈人晚一点再过来。老丈人回去了。不要叫。老爷丈人是不是吃饭瘦的？不是不吃饭瘦的，他吃饭比我们的吃的多了。那边有人在割胶吗？哪的？那个。也电筒，桌是割胶的。嗯。桌是割胶的。啊，这个这个好薄，那我们就不。啊，这薄个。他们在打老鼠吧？打老鼠。嗯。打老鼠。开饭了，大哥们。从12到19。
裤子穿现在裤子，穿的好像要掉下去的样子。阿强，你俩说香啊，谢谢。他们在打老鼠。那我们得要用头。那我就，那你这法工说就是，那我就吐泥多了。他们说个了。啊，哥老师，最开始你找我，你两个不帮你，还是奶奶，奶奶来，这个不是不是奶奶。开饭啦，看一下我们吃的什么。再种点萝卜吧。再种点萝卜，那么多萝卜，旁边不是还有吗？但是如果把黄瓜拿去煮锅里，免了给得。破开开，对，萝卜跟四季豆我喜欢吃。萝卜跟四季豆。嗯。阿拉这没去了，开不到我去。比较旺，那个比较猛啊。开饭了，开饭了，那个们。我喝这个汤，酸菜汤。这才叫开胃。嗯，你带人家去了，给孩子去。就我们。那啥嘛？吃饭喽，大哥们。嗯。来下。欠揍了。哪个了他个不要吗？不要叫。不要叫。我身体良好。哪长了不少啊？明天买一个狗绳子过来，我说明天给这个小狗买个绳子过来。那不是我们的，买个狗，买个狗链子。够了嘛，够嘛。它这样捆着不舒服。哎呀，管它的，反正不是我们的。干嘛？我也没说什么，你管哈。我也没去管嘛。你不去了？后天买，后天，后天回去搬家的时候。哎。我们你让我们吧。吃饭了，大哥们。酸菜汤好开胃啊，你喝过。那别了，不出来，现在接待你。嗯，哎，看来不吃那个味呢。嗯，我怎么？我以前养的还是个，我刚中国那边回来的时候。有38公斤嘛，跟现在身体差不多一样的。然后我回来这边有差不多半年吧，半年长了53公斤，搞得我衣服裤子都没穿的了。因为你现在不动了。嗯，我一直在家动都不动，那时候回来也没干活什么这些的。所以你现在不动，吃了就睡，睡了就吃，可能长胖了、嗯。所以长了很多了，一下子长胖了。他们还以为我出去干活、上班什么这些了。他们的我很少去出门嘛，一直天天在家里躲着的。然后他们问我出去了，你去哪里来啊？怎么好久没见了？
你在外面吃什么什么这些，怎么长得那么胖什么这些，他都会问我，我说我天天在打。男人没事，我是小个子，本来就矮是不是，长起来胖起来真的很丑。那段时间长得太胖了。这怕的这些不是怕。他是什么职业？他把我捂你。什么房子？嗯。他有馒头啊，房子。记得给我捂个好。那是什么地方？那是什么？哈哈哈！我都紧张上去。那时候长起来胖的，我门都不敢出。这叫。然后，我上下来是我去了那个毛豆公司那边翻译嘛，去那边，然后瘦了。姐姐，我回来，他说应该有48、49公斤，然后小杨刚过来的时候差不多48、49，跟他在一起的瘦了很多。哪里去了？你光给他吃，不给人家吃。哎呦，这个好开胃，好久没喝了。红姐跑路了呀。把他抓回来，行了。把那手绑着，把那个绑着可是真的，把头绑着，把头绑着，哪个头绑着？你们男人到底有几个头啊？嗯，啊？那你是几个头呀？几个头？我看，手干什么？什么东西啊？你看看你下面有没有？按照这个了吗？嗯，阿豆呀，阿豆应该不来了。在打老鼠，我让他们在找树上。哎呀！打什么老鼠啊？那个老鼠，那个老鼠田鼠呀！哎呀！打田鼠呀 ！biu biu 吗？嗯嗯嗯。对。辣妹是谁呀？啊？辣妹是谁啊？你看我。欢迎小首歌，感谢小首歌的一个梦。好吃，好吃，好吃，明天再来。
感谢辣妹的关注。哎，这个大哥是谁啊？是哪个大哥的小号吗？那下个子。怕不是那么委屈。你们不是都委屈吗？啊，都回去了，没来，两天了。都可以吗？好久了呀。是吗？平时没看到大哥说话呀呢？多个没看到你说话，所以都不知道是谁。哎，对吗？哇，是打电动吗？这很少说话了，姐。嗯。我都看我们很久了。很少说话而已。他们家什么？那你叫啥呀？啊？起来来，根本不根本不起起来，吃完了，你要去看呗？不看。啊？不看。抓下去弄了一下，前那个鱼塘那边。说了不那个，也不知道睡了不。他妈不没用啊！我俺拍电影，你看也真没地方。我看一下，你看。他拍电视剧。哈头像都是你啊！哎呀，我没乐，没乐观。我这个你吗？嗯。嗯。我老是不玩，俺老看个嘛。听听吗？听听吗？嗯。不听没关系。有哪那个吃的我还吃不吃呢？啊，那不吃了。欢迎菲菲哥。不能叫呗，叫那不叫那不，我有点吃不住。长得跟康康演出的啥意思？啥意思？黑色的。嗯，来来这个嘛，我是朋友就来这个节目。就是那个火那个脑瓜啥就是。
啊，长得像我呀，真的咋的呀？真的咋的？我的双胞胎呗。我看一下，这还像我？哎呀！你生了个毛不需要干？哪里像了？不像。不像。啊，不过小孩们在耍这些。哎，这，没哭吧？你们也可以做点这个嘛，怎么了？啊，这么简单做来呢？不像，不像。嗯，我要不是没留个长发，那个前面的那个头发，我给你们找一下。什么短发？他们说那个娜姐和谢师哥这长得跟我一样。像吗？嗯，真的挺好吃的。嗯，吃差不多了。我妈说那个留给我哥拌。真的挺好吃的，这个。还没放什么东西，那个都没放，酱油跟那个黑胡椒都没弄。油酱油黑胡椒应该更好吃。不会吧？真的假的？有那么凶吗？我去，这么厉害！那妹，我乍一看，看成我的前女友了。哪个？前女友啊。乍一看，嗯，也是这个头型，她的头型也是这个头型。我说像吧，他都想前女友了，所以一下子看到了，看成了那个。真的，一看真有点像。感谢豹哥的一罐半。感谢沙尘豹哥。欢迎豹哥。头发很像，也是这样的头发，前面是齐刘海。不得了，不得了，都不没人敢说话了。我姐哪里像我了？吓我一跳啊！真的咋的？你自己觉得不像，你姐是胖，你姐瘦下来就是。嗯，瘦下来也不像。你们俩不像，瘦下来以后就像。不像不像，哇塞，中奖了！感谢沙锅四郎。沙锅四郎大哥的飞机呀、啊，这个不是、啊、是的。感谢大哥的飞机。我操！感谢大哥的飞机。谢谢大哥，一组出了一个飞机，帮我们一下一下都帮我们过了三星了，过了三星，感谢大哥，感谢今天过了三星，我去，感谢沙漠之狼哥。
有隐藏的，有隐藏的妹子。一般妹子很少说话的，一般都是男的喜欢说话，喜欢聊骚。妹子一般都是喜欢看，不喜欢打字，喜欢看。感谢大哥，感谢沙漠之狼哥。哎呦，好冷！不会是去觉得像我了，跑过来看的吧？那就是缘分了。嗯，缘分呀、啊。明天再混一天，明天混一天，三十号跟大哥们请个假。张超不是说卖香蕉吗？三十号卖香蕉。啊。谁说的？你也没跟我说过。今天舅妈说的。他说三十号卖。嗯，我说跟村长一起卖。那明天要请假。欢迎红姐，感谢一西哥的摸盒，欢迎乔治哥，还有一光棒。后天哥交，后天收交，那明天要请假呀。有几坨了？应该有十几坨。我那段时间去，有八坨。我那很早，八坨是很早了，是八坨，估计有十几坨了。没有，没收，还没收了。明天嘛收，明天嘛后天。收了就十几坨了呀。今天说要收的，但是他我舅妈说他一个人忙不过来，所以今天没收，估计明天要收吧。感谢一西哥的小星星，感谢一西哥。这个月有几号？三十一。今天有三十一号。三十一号回去吗？嗯，可以啊，三十一号回去，三十一号。还有菜吗，家里？啊？家里还有菜吗？没有了，没有菜了，吃野菜呀、啊！明天，天天吃肉。嗯。感谢西哥的水晶球。明天你哥用车吗？不知道。明天你哥不用车，就明天。不问怎么着了？明天等一下看回去问他呀。你哥打电话可以问的。你打电话可以问。嗯。你西哥不说话了，没抽处长。还抽处长不说话了。你西哥今天抽了好多了。嗯。没抽处长不说话。明天去看收，去看这个月能搞多少？后天三十号，看这个月能搞多少？我一锅做烤龙，锅嘞。我估计搞不到一千。你相不相信？搞不到一千。看见红姐紧张不说了，来了，看见红姐紧张了。不管了，起码那俺一个妹妹喊上得二百还够的。这个月肯定比上个月少，上个月是一个多月了。我舅妈她说这个月香蕉出的没有上个月好。上个月是一个半月了才出的那么多。嗯，没出的没那么好。差不多要到停交期了。人才，干嘛？他说你路有。哦，不满意了。那样子吃了吗？吃了呀，妈不是喂了吗？
感谢西哥的魔盒，还有水什么？天气哎，对对，像这个是的。感谢大海哥的一光棒。天气太冷了，出家少，要到那种恒温，恒温的天气，20多度到30多度。然后那个时候最好。香皂又是割没割了多少？他们说这个香皂又低了，好像9000-5000吧。9500一公斤了。那卖是不卖呀？卖吧卖，不卖的。感谢西哥的小画渣。卖他们也没钱用。嗯，要卖的，他一直都跑过来说要卖刀，又没想着。嗯。没钱用。感谢西哥，感谢西哥的好多好多。感谢西哥。跟着在这种卖，嗯，到时候看吧，村长他们哪天卖就哪天卖了。你不是30号吗？提前出了，要他们提前出。跟着他们一起卖，好搞一点。嗯。免得又等这个等那个。嗯。哎呀。是不是30号？你这说话我都感觉都不信了，现在。就嘛，他说30号要卖。30号要卖。嗯，我也不知道他买给谁。我说买给村长他们。哥都说了30号卖，哥说的。你可以说30号卖。嗯。嗯，我就是那个意思。那个时候好搞一点，人都好搞。哎呀，好痒啊！这东西怎么能这么……我们现在在休息，然后我……你不回来还没有吗？到了还，你玩了这一天，就这样吧。表哥，表哥在吗？哎，群里面发的哪里是谷子？那个是叫什么来的？那个叫什么来的？阿妈，他个他个，没来你还是谷个，叫吗？锣鼓啊。锣鼓。嗯。锣鼓。嗯。没来哈。哎。啊，没来肯定是没错。没来锣鼓哭啊。啊，没来你还扯的，问你阿妈，问你叫我。我不把车开。嗯。我不把车开。锣鼓。哎，叫嘛锣鼓哭呢？锣鼓。嗯，好大的烟呐。出了村里，杨哥，拿那个烤一下呗。啊？哪一个把子多？你那个头啊？哪一个把黑了？烤黑点呢？他们说黑了更那个不是吗？更好吃啊。嗯。你喜欢吃黑的？瞎说，他们说黑黑的很凶是吗？黑黑的很凶。嗯。哎呀，熏死我了！哎呦呦呦呦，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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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得到，哎呀，就得那个了，熏死宝宝了。没买盖子就。没带衣服吗？带了呀，你。咋不穿呢？不冷。哪里不冷吗？冷了冷了。哎呀，我要想烤火了，还不冷。他走的比较对。哎呀，他看农民节怎么没？他说。二号，唱一首首歌送给我的老公。什么专业默默付出？没玩怎么不累活？嗯，没玩没怎么，没跳没，他个看都没跳么？他个阿四了怎么？后天回去搬家吧，31号。哈？31号去搬家，最好拿快递。嘿嘿嘿嘿嘿，难道曹志哥是粉粉的吗？小杨的是粉粉的哟。小杨的也是粉粉的。曹志哥说喜欢粉粉的，不喜欢黑黑的。黑黑下不了口是吧？太黑了，下不了口，还是粉粉的好吃。
他这个怎么想起来的这个啊、嗯、我都没想到这个还粉粉的。林哥你的是粉的吗？啊你又不是不知道还问。哎我平时干嘛没好好注意。我也不吃，我也不喜欢吃。没有，西哥，把我想的太那个了吧，可不，太不，把我想的太坏了。哥哥包的。嘿嘿嘿。包的。他的肯定是那个呀，粉粉的呀，所以他才说出来。啥包个的了？包包个的。啊，比较的好。啊，有没有土地？没有土地，土地种出来也蛮好的了，你啦。我这。好多。这是什么？啊，这老女子吧，俺那土地好的。嗯，要搬过来住了，一些个。嗯。这个月都搬过来住了，我们这个月都招了房租，那边租都没住了。都租了没怎么住。嗯，没住，租了没住。这个月基本上都是在这边住。嗯，做一个月了，在这边待着。已经可以住。嘿嘿，看着舒服呀。可以不回去？刚来的时候那段时间要回去，因为在这边还是有点不习惯。嗯。现在习惯了，啊！总比这个多，叫什么少花多花了钱好吧？你家刚过来的时候让你出去了，多花了钱好吧？一个月要住在家里，在我家住呀。一个月多花好几百。这里没有地方住。而且你不用跑回去，跑来跑去的累。不，说真的，跑过去跑过来，说真的，真的很累。还可以省钱。我每次。那段时间跑去跑来的时候，我摩托车上每天都每次都会睡着的，然后回去了有的洗都不洗，直接躺着睡着了，然后再来起来洗。没有红薯呀，走，我们偷偷去搞堂姐的红薯了，走。他红薯可以摘了。烤啊，拿来烤啊。红薯可以摘了。嗯，他下面那个可以摘了。走。偷红薯。阿妈，他个没过来饿了吗？我前面那个木鱼去约个，那我看见了。咦，拿个那个手电筒啊，拿个那个呀。不用，这个就够。挖的那个小的那个。哪里嗯，没事呀，我们就住一个月了，哪有不方便的呀？小点声音啊，小点声音就行了，你不要动静太大了呀。现在这苗都长出来了，好漂亮、啊。嗯。好漂亮、啊，都长出来了。嗯，简直是。绿油油的。吃完了。哪有鸡蛋呢？鸡蛋五个。没吃完。绿油油的，看到吗？这土麦才是。这土麦。哦，要么回家了，走。躺好了，走喽。看一下路哈，妈说晚上有蛇。西哥把我想的太坏了，我是那种人吗？哇！谁在叫啊？哈！你爸呀？妈咋死的？啊！妈去了！哪叫啊？哦，那里。好，走了。哎，我去，这照明可以照到那边去了。嘿嘿嘿。这照明可以照到那边去。走。去偷红薯去。没有。他这个提醒的很好，西哥，他没带坏我。刚才那个大哥，我都没想起来，找啥呀？我们偷偷去搞红薯的。这边两个，
这边。我这这搞红薯都找不到地方，就搞就搞红薯。偷的比自己种的香。嗯，对。去搞我堂姐的红薯，直走啊！这个树好大呀，芒果树。我去，这么大的呀！这个树怕是要卖的话，那这个芒果树卖多少钱？不知道哦。嗯，草已经长出来了哈。嗯。长好快呀！我去。又草本来就长得很快。再打一遍药吧。拿那个撒的那个，你不是买了撒的吗？嗯。撒的那个药啊。你要把这边烧掉，等什么时候没下雨的时候，明天就可以烧。有水果树。烧了以后就直接种了，不用除草。没有土豆。等没看到种了土豆，只有红薯了。直走那里直走。好好的不带着老杨在这儿跑，带老杨来搞东西了。丈母娘知道会不会，婆婆知道会不会打我呀？来搞手套什么了？什么搞东西？啊？别人搞我的东西，我要搞，我搞回来。搞回来呀、啊？这里去吧。不是下面。下面。哎，我们。啊。你坐下面那里了。不行，草这么深吗？嗯。哟。是干嘛？这边有蛇吧？吓我一跳。怎么这么急呀？哟、哎，草这么深吗？哎呦。真的，你不赤脚，你这个脚。我穿了袜子哟。没得遮到。哪边？来这边。哎呦！看不看得到你走前面？你的灯头那么亮，还看不到啊？哎，还有杆子，杨哥。嗯。杆子。搞回去。搞回去了，把这杆子。哎呀！你咋笑得这么开心呢？杆子上货了，啊，那肯定高兴了。这个放先放这里吧，红薯就在这里。嗯、我们出来搞小偷小摸的事情。这个这里边。小偷小摸的。就在上面这里。啊，就是这里了，红薯。嗯。在这里。来点。挖哪个地方？你这个绳子。挖哪个地方？我来吧，你看。嗯，你来，你来作案呐、啊！我来作案，我来作案，放在这里啊！嗯，有啊，鸡蛋有啊。红薯叶，你们吃吗？吃呀。哦，这么小、啊。会，他们会炒着吃，小的不要，挖大的。我找啊，我们找大的，不要小的。既然出来了，肯定要找好的。既然出来了，肯定要找好的，找大的，找个头大的。你堂姐不会在看直播吧？在看直播。这么小啊。全是枣、嗯，这不够一口的，搞大的，不要小的。打开看看，这个小的你掉哪去了？掉到那里、啊。你找得到吗？等会儿。找得到吗？找不到啊。有草，有红薯这里，你没打理的，种下去没打理。嗯。